简单的食材，繁复的工序，是什么铸造了这道传奇菜品的魅力？探索发现即将播出《食不厌精》第一季《麻辣话江湖》。所有人心中都有这样的一座城，四川成都，优雅时尚，乐观包容。生活在这里的人们用美食诠释着平凡生活中的百般滋味，酸甜苦辣咸，这座城有着包容万千的美食江湖，使五味调和相融，汇聚每个人的百味人生。成都，极具幸福感的城市，在这里，人们对美食的追求格外执着。五月艳阳已有了夏日的酷热，下午四点，空气中的热度渐渐降了下来，但在陈麻婆豆腐店的门口，人们对美食的热烈追求才刚刚拉开帷幕。他们正在等待一道川菜中最传奇的经典菜肴。请您用餐了。后厨中，豆瓣、花椒、辣椒等配料，学徒们都一一备齐，各自装碗，一切就绪。大厨们陆续登场，一撸袖子，准备大展身手。麻婆豆腐，这是成都人最熟悉的一道菜，无需复杂的配料与昂贵的食材，简单烹调便能带来丰富的味觉享受。蕴含其中的是川人创造的智慧与对生活的热爱。张胜月，陈麻婆豆腐的第八代传人。40年前，他只是一家小饭馆的厨师，做的第一道菜就是麻婆豆腐。没想到，这一做就是几十年。如今，他带领无数的弟子，将这珍藏心底的故乡味道传向世界。是什么铸造了这道传奇菜品的魅力，并至今充满生命力？
在成都北门的西侧，有一座历史悠久的拱桥，名叫万福桥。100多年前，家喻户晓的麻婆豆腐就诞生在这里。清朝中期，一家名为陈兴盛的饭铺坐落于此。老板姓陈，老板娘脸上有几颗麻子，因此得名陈麻婆。川桥的人们独爱在这里落脚，因为陈麻婆善于运用最平凡的生活物料，做出意想不到的平价美味。一次，几个挑油担的人进城回来，割了半斤牛肉，凑了一碗油，再买上两盒豆腐，交给陈麻婆，让他帮忙做个菜吃。这一做便做出了名堂，传奇的麻婆豆腐就此诞生，成为了无人不晓的美味佳肴，也成为张胜月几十年如一日传承的川菜经典。作为陈麻婆豆腐第八代传人，张胜月扎根最传统的烹制方法，对食材有着严苛的要求。豆腐原产于中国，是最传统的食材，其制作历史超过2000年。石膏豆腐是陈麻婆豆腐店的最佳选择，比起其他豆腐，它含水量高，质地细嫩，也能更彻底地锁住汤汁的味道。石膏点豆腐的工艺历史代代相传，曾经在最平凡的手工作坊里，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循环往复，成就了豆腐，也养育了制作豆腐的人。穆华平与姐姐穆华珍也是如此。天蒙蒙亮，穆华平一如既往地早起，正如其他无数辛勤劳作的农民一样。儿媳妇儿，开了没开？还没有，马上开。穆华平的一天是从浸泡大豆开始，颗粒饱满的东北大豆是最理想的选择。他在泡好的大豆上浇上菜油，这是农家传统的做法，以减少打豆浆时可能出现的泡沫。凭借多年的经验，穆华平靠手感与观察，就能精准地分配豆子与水的比例。豆子要占1/3，水占2/3，这样打出的浆浓度刚好。与此同时，姐姐穆华珍也烧好了灶台，配合默契，各尽其责。这源于经年累月的点滴磨练。烧煮豆浆时也不能闲下，需烧开两次。第一次，穆华珍要打掉上面的泡沫，等豆浆第二次沸腾，醇香满屋，浓郁相当，豆浆才算是真正烧煮成功。煮出最精华的豆浆，便可加入石膏点制，这需要多年的经验，提前计算好比例，用小杯舀出，以达到精确的度量。日复一日累积的经验，使穆华珍能够在石膏与豆浆融合时，准确地观察到豆浆的变化。当大部分豆浆凝结为嫩滑弹爽的豆花，这便是包豆腐的最好时机。点好的豆花被放置妥当，木盖上压上砖头，保证豆花多余的水分有效沥出。
一个小时后，洁白如玉、质地细嫩的豆腐便诞生了。这只是今天的第一批豆腐，在一天的时间里，穆华平与姐姐穆华珍往往要重复这样的工作三四次，这是他们习以为常的生活，用平凡的点滴点缀着简单的幸福。今天豆腐生产已不同于过往，实现了既能高效产出又能保持传统味道与质感的专业化生产。陈麻婆豆腐店每日所需的石膏豆腐就由厂家统一生产，每天早上8点准时送达，由张胜月亲自检验豆腐的质量。选定了最好的豆腐，精湛的刀工于此刻得以施展，每块都要切成棱长为1.5厘米的正方体，这考验着匠人的耐心与细心。切罢豆腐，水也恰好烧开，放入一点盐和油，将切好的豆腐块置入水中，使其收缩定型。这是麻婆豆腐与众不同的出水方式。如果说主料豆腐是在等待中酝酿的美味，那么麻婆豆腐的调味料则更是如此。汉源位于四川省雅安市西南部，这里四季光照充足，湿润温暖，得天独厚的生态环境孕育了麻婆豆腐中最重要的一味麻。自古以来，汉源就出产上好的花椒。今天这片花椒地的主人李中华带着2个儿子早早地来到了田地，检查花椒的生长情况。此时的花椒虽尚显青涩，却足以吸引蜜蜂一探究竟。对李中华而言，高品质的花椒不仅是自然环境的产物，还有赖于农人的悉心照料。李中华希望儿子们能从他的日常工作中学习种植花椒的方法，但两个小家伙的心思却似乎始终不在于此。在李中华上山照看花椒树的同时，他的妻子也没有闲着，上个季度采摘的花椒已晾干静置，果皮开裂，他要将这些花椒倒入编制的筛子中，在四下摇晃中将乌黑小巧的花椒粒筛出，这需要过人的臂力与娴熟的技巧。而这些幸存的花椒壳将在几日后拿到市场售卖。在下山回家的路上，孩子们格外高兴。李中华的脚步也不由自主地加快了，因为他们知道一顿美味可口的晚饭正等着他们。
之中，李中华的妻子倾洒着对一家子的心意。同一时刻，厨房中的张胜月和徒弟们仍在忙碌，葱、肉、蒜、豆豉一一登场。在技艺人巧妙的刀工中，豆豉被充分剁碎，使其味道足以发散，葱则不能太碎，要成块状。肉选择的是精牛肉，要完全剁成肉末，才能发挥牛肉的鲜香。将一切装碗备好的同时，汉源花椒已经备好，而另一位相当重要的调料正等待着加入这道经典菜肴的创造中。将我们大豆当中的蛋白质转化成多种氨基酸，一年酿制成熟。易洪波，土生土长的郫县人，从小他便听闻别人称他的家乡为豆瓣之乡。位于川西平原的郫县，气候温和，地势平坦，与邻近的山脉形成了潮湿空气的循环流动，这为豆瓣中的微生物繁殖提供了最佳的环境。其中的一些微生物菌种只有在郫县才能存活，这是郫县豆瓣独一无二的秘密，也让这里出产的豆瓣酱极具大自然造化下的精彩。从少年时代起，易洪波的乐趣就是到隔壁的工厂闻着浓郁的豆瓣香味，看着平日里吃的豆瓣酱是如何制成的，通常一看就是一天。宽敞的露天作坊，上百个草桶整齐排列。用这种扁形的铁锹，将新香鲜辣的二荆条辣椒切成一寸二分长的碎节，加入盐，充分搅拌。再加入发酵充分、香味扑鼻的蚕豆瓣。草桶在太阳下曝晒，一天翻搅两次，经过一年以上的精心酿造，一桶豆瓣酱才可制成。传统的豆瓣酱酿制时间极为讲究，时间越长风味越佳，存放3到4年的豆瓣酱是最适合做麻婆豆腐的。这些都深深吸引着易洪波，激励他去探索这道美味带来的奇妙体验。如今，易洪波是成都川菜博物馆的烹饪师，他最熟悉的就是郫县豆瓣，如何使郫县豆瓣成就麻婆豆腐的绝世风味，是他教给远道而来的客人的川味绝。
我们做麻婆豆腐呢，就是想让我们的外国友人了解到，我们川菜其实不仅仅只是我们的一个菜系而已，还要体会到我们四川人的智慧在里面。That's okay. 麻婆豆腐非常棒。此时，花椒、郫县豆瓣都已准备妥当。调味料中最后一位主角登场了。再一个就是二荆条，这个二荆条呢，它是质地好，它质地肉质好，还有个色泽红亮，它那个籽质呢，就是海椒的那个籽质比较少，它那个一炒出来就比较香。当一切准备就绪，这场创造人间风味的盛宴终于开始了。当油被热至七成，张胜月开始了制作过程中一道关键且基础的手艺。下一步就是炒那个牛肉末，用那种中火就把那个牛肉开始炒散，是再加一点点料酒去腥增香。正式的烧制豆腐，这豆腐是一定要加这个蒜，温度不能高了，高了那个蒜容易糊。你加适量的豆腐条呢，炒香过后就加那个牛骨头汤。就连出锅也颇有讲究，一定要勾芡三次才能锁住味道。第一次勾芡，汤汁变得浓稠。第二次勾芡，加入蒜苗提味增色。第三次勾芡，豆腐完全出水，并与汤汁紧密相裹，鲜嫩的豆腐由此便饱含了万般风味。干这一行几十年，张胜月最大的感悟就是做菜如做人，做每一道菜，厨师都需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这是张胜月希望传授给每个徒弟的理念。培养两个娃娃在做，这个娃娃休息，那个娃娃都可以做。为此，他格外关注徒弟的成长。平日闲暇时，他便会这样找个空当，与徒弟们聊聊近况，了解他们当下可能遇到的困境。对不对？就跟你们现在两个，要多吃饭，多锻炼哈。明年说那个点儿，因为是三十多岁，正是年富力强的时候，对不对？并希望自己的人生经历能对他们有所帮助。现在，这些饱含热情的青年，在每日的实践中，逐渐理解了作为麻婆豆腐传人的关键：用心。
只要用心，食客们就一定能够感受到。陈瑞明是这一带有名的食客，对于烹饪中的用心更是苛刻而刁钻，不合格的菜绝不会吃第二次。但只要是喜欢吃的，不管店铺怎样搬迁，总能被他找到。那个老花豆腐没有？老花豆腐溜了溜了。我吃的麻辣哟。你喜欢那个味道吗？哎，我在哪个位置？你老地方二里面嘛。哦哦哦，好好好。从少年到青年，再到如今的老年，陈师傅几乎尝遍了这座城市所有的美味。这家饭店的麻婆豆腐是他的最爱，因为他有着一味特殊的食材，成都人最喜欢的猪脑花。新鲜是猪脑花成就美味的前提，冷冻是家常的储藏方式，但这样一来，猪脑将丧失新鲜度，口感干涩，欠缺嚼劲儿。因此，明庭饭店的猪脑花都需当天送到，并且每个脑花都得经过主厨们火眼金睛的考验才行。粉红透白，这是评价猪脑花新鲜与否的重要标准。确认了食材的新鲜，第二道制作工序按照正常程序，麻婆豆腐都是在出锅的时候撒上花椒面，吃的时候再进行搅拌。当把花椒面与猪脑花一起烧制，渗透入味的麻辣就会冲淡脑花的腥味。同时，为了提升脑花的鲜，师傅们用葱花取代蒜苗，这样一来，曾经顽固的腥味减弱了，鲜味则被完全的唤醒。20年来，这间不算宽敞的厨房记录了厨师与员工们为一道菜端上饭桌做出的尝试与努力。如今，脑花豆腐已成为招牌菜。在生意红火的背后，正是每一位烹饪者对美味最执着的坚守。厨师们用猪脑花的创新满足了老成都们的味蕾，而时尚中心太古里则讲述着现代人向往的精致的生活方式。在这个快节奏商业中心的一隅，
充满禅意的大慈寺旁，徐存贵用鸡枞菌创造出了符合现代人健康饮食标准的麻婆豆腐。鸡枞菌是一种珍贵的食材，肉厚肥硕，鲜甜香脆，为菌中之冠。由于对生长环境的要求比较苛刻，采摘也极为不易。为了保存这道美味，川人会将湿泥涂于鸡枞菌根部，滋养数日，则菌干如柴，美味与健康得以保存。20年来，徐存贵在多国的厨房打拼，正是这样的经验，使得他养成了烹饪时用料多变、乐于挑战新奇的食材组合的习惯。鸡枞菌麻婆豆腐就是在这样的创新中诞生的。首先第一，它的几个原材料比较讲究，第一是它的这个鸡枞菌，然后内酯豆腐，其次是花椒。那么这几个的话，主要是鸡枞菌要采用这个盘溪地带产的上等的鸡枞菌，然后精心制作的内酯豆腐，其次就是汉源的贡椒啊，这三个原材料。鸡枞菌和豆腐两者对温度极为敏感，这使得烹饪变得难以控制。一起熬制时，火候不能太大，否则菌子会失去鲜甜的香味，豆腐的温度也要随时掌控，越烫越入味儿。只有掌握了最佳的火候，这道菜才能以其独到的风味端上人们的餐桌。在徐存贵的改造下，鸡枞菌麻婆豆腐比传统的口味更温和，它没有了明显的辣味儿，保留下的是那份不可多得的麻香，这也让它更符合素食口味儿，为麻婆豆腐这道百年经典增添了自然的味道。现在都市人对这个素食的追求的话，越来越明显，比较好的一个发展趋势。那么正为这样一个趋势，促使我开始研究这样的一个素食的理念，然后包括就是现在做一些素食健康的一些菜品。徐存贵选择从欧洲回到成都，就是为了追寻家乡的味道。像他一样的人还有很多。当张胜月一如既往地在后厨繁忙时，一群特殊的客人来到了店里，他们是海外归来的华侨，一直惦念这道家乡的滋味。一道菜的配方往往是一家馆子的机密，但面对不远万里而来的客人，张胜月却将麻婆豆腐的技艺毫无保留地传授给他们。因为他知道家的味道对于生活是多么重要。在成为陈麻婆豆腐店厨师的第七年，他制定了麻婆豆腐配料的标准，只为了记忆里那最正宗的味道。以前呢，我们那些女厨师哈，有时候看心情，或者是海椒又放对那个放少了，长期下去要影响口味质量，我就有个暗下有个决心，就是把它麻婆豆腐调料咋个样子标准化。每次我烧豆腐哈，我就有意识无意识的就把那个调料的比例先就记下来，客人觉得很满意，后来我就按那个比例连续的搞了几个月后的最终定型，后来就制成了我们麻婆豆腐现在的在市面上卖的那种标准。正是因为张胜月对味道与品质的一丝不苟，今天
这些宾客才得以将珍藏内心的回忆通过美食得以寻回。100多年，麻婆豆腐承载着人们不变的情谊。对当下的满足，对生活的热爱，使人们在美食中获得慰藉与充实。晚上9点，张胜月结束了一天的工作，回家还需要1个多小时的车程。这1个多小时，他总能获得片刻的安宁与休息。此时，在离成都210千米远的汉源，一盘家常的麻婆豆腐也已出锅。李中华带着孩子们回到了家。来吃饭喽！姑娘们，围坐在一张桌上品尝美味，是李中华一家最美好的时光。好香啊！不辣嘞，好吃。再给你不辣，要不要啊？那你吃不吃？再给这个。看着我打他。来，你想干什么？你想干啥？来吧。100多年，山川依旧，窑变万千，这道美味仍由无数川人传承着。勺起勺落间，调动着食客的味蕾，传递着物尽其用的民间智慧，让人们在平凡的一日三餐中，创造出属于每个人的麻辣江湖。